拿出家里的锅碗瓢盆装水，这回排队人潮不是为了买口罩，而是为了这股涌出的山泉水。就是现在疫情有关系，然后所以现在就是我们会觉得就是用这边的水比较心安这样子。就是喝就是真好安，就对了，就大家喝到平安。大家说假平安，又因为山泉水位在土地公庙正下方，泉水一整年源源不绝，已经超过50年。附近居民原本就会来提水，又正逢武汉肺炎疫情升温，让现场出现排队人潮。没有杂质，没有铁质，啊，没有那青苔。这个水很清澈啊，然后从以前阿嬷时代就有了。钢筋全磨出，磨出来，啊，磨出来了，内底全是只白骨。哦，啊，就转来讲要过伊的庙，要到遐就好。诉说这股泉水典故是当年土地公托梦指示建庙，居民轮流派人力开垦，在山壁发现一只白龟，把土地公安坐在此，下方竟然涌出山泉水，延续50年历史。最佳前提啦，啊，吃甜啦。大赞水质好，喝起来特别清甜。有人一装就是好几桶，煮沸饮用，希望能保平安。民间习俗信仰，信徒求心安。正值武汉肺炎疫情延烧，出现的排队奇景引发话题。三立新闻黄大卫来宾向高雄报道。